然后你说你消除了对他的戒心，你怎么可以20年对自己的太太有戒心呢？因为我看好恐怖啊，我看到我几个朋友、你可以想象这老公一回来整个家没有了吗？沙发都没有，空空的。那是强盗啊，老婆拿走了。对呀、但是他跟了你这么多年，没有，包括这么多年都没有名分，他跟着你。我更多都看过。其实你对女人一直都是蛮有戒心的，对吗？喂，我们不是这样子，打个电话，买3个，进4个，进，就这么几亿啊？不是，我真的是这边跳过来踹下来，断手断脚断，我怎么可能交给一个老婆？啪，他拿走了。喂，我几个好兄弟啊！我一个手就数不完了，都是如此的下场啊，都是老婆拿走啊。为什么这样子？可能我的身边的人都是这样子，我就因为是这样，我对我老婆有戒心，我没有给她一分一毛，每个月就是家用，所有钱我自己抓住。仅仅是那么一个电话，你就觉得消除了对她的戒心了？为什么？因为她可以跟你离婚的，对不对？这是我想的事情。你那个时候最怕的是他离婚把你一半的钱拿走，还是怕他不原谅你？他拿不走我的钱。而且那个时候我想离婚，我想离婚，我找借口离婚。为什么呢？就那么坏啊！因为我已经错了，我是没有脸对他，唯一的给我的下台阶就是离婚。我是一个不善于解释的人，因为这样子你原谅我吧，因为我不要原谅了、只要我一拿个电话，他，你看你做了什么事，不要吵，离婚吧，挂电话，哇，干干净净。你那时候准备是这么做的？对，我是准备那么做。我下不了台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，错我是错了，我是犯了天下某些男人犯的错事，很重要的修改，不然你就打击了一大片。很几个男人做错的事情，我是其中一个而已，我又不是唯一的一个，我其中的一个而已，不是而已，我也知道蛮严重的，但怎么办，做也做错了。所以你那时候觉得宁可离婚也不认错，也不向他道歉呢、这个不是道歉能做得了的事情。因为道歉可以，我一定道歉，因为这个是不可以原谅的一个事情，而我也不知道怎么去解释。那给我最容易解决的方法就是离婚，离婚，当，对不对？你看你，别吵，我错了，离婚，当，哦。所以他的这边也没事，这边我也不要解释，我做一个罪人算了。但我想不到他是这种语气，平心淡定的，不要伤害到人，不要伤害到我们。你先解决你的事情，我知道你很烦，你千万你去解决好不好，不要管我们啊，挂电话，我的眼泪的。你真的怎么这么好福气呢？对啊，马上去，就那个时候就去写遗书。那时候去写遗书、所有的一半这样，另外的全部离婚交，全部给他。